坚毅，换取了鼓角证明。眼前飞扬着一个个鲜活的面容，淹没了荒尘古道，荒芜了烽火边城。岁月啊，你带不走那一串串熟悉的姓名。兴亡谁人定啊，盛衰岂无凭啊，九四版的《三国演义》不仅成就了他电视剧的经典，也由词作家王健、曲作家古建芬等联手创作的十几首剧中歌曲，也成为了穿越历史时空的恒久旋律。基于良好的艺术修为和对古典名著的深厚情怀，两位女性词曲作家用雄浑凝重、慷慨悲壮，完成了心中对于三国群雄由衷的赞。